如果我不按一怎么办呢？Hello, Ministry of Health. Hello. Vaccination issue. This is the last emergency notification. No, please then. Please contact the MOH. Just press one. For details, please press one. Just press one. 卫生部您好，关于疫苗接种问题，这是最后一次。MOH, calling for MOH. Tell them we are for MOH and I want to know what MOH is going to tell me. 我这边在卫生部做工，为什么没人跟我讲呢？Hey, you don't have to pick up, Hey, we are MOH waiting for MOH to call. It is a scam. Come on. Hello. Hello. MOH, 你好，有什么能帮你？你是卫生部打给卫生部哈？我听说你们这边是卫生部打电话给我说我的疫苗有问题哈，是吗？是啊。啊，是哈，我现在跟你讲啊，我现在跟你讲哈 ，OK， 我现在就是从卫生部接你们卫生部的电话，你要不要新加坡的卫生部跟你讲一下你是谁啊？我这里就是新加坡的卫生部啊。哦，是吗？哪一个电话？卫生部，你打电话来卫生部说你是卫生部的。没有啊，是你们打电话给我啊。我现在就叫一个卫生部的人来问你啊，你是哪一条线打来的？为什么我有疫苗、啊、我疫苗有问题需要有一个不知道从哪里卫生部打电话人打电话给我，这边就可以直接跟我讲了吗？我现在到底在胡言乱语什么呢？我怎么偏不明白你想跟我表达的意思？ OK， 你现在是哪一个电话先？你电话先挂了吧，不要打这种电话来我们卫生部打乱。 OK， 我们很忙。哦，很忙啊。 OK， 诶 Dr. Wong， 这个是卫生部的。Ha ha ha!